好，那接着呢，带大家来关心到的是桃园开南大学日前发生了坠楼案，一名全姓男子涉嫌侵犯国小女童，而且还拍下了上百部的影片以及猥亵照片。警方呢到场逮人时，全姓男子从高处坠楼，当场死亡，而他的身份呢也被起底出来，竟然是20年前犯下大猫偷拍案的全自立。男子涉侵犯国小女童，还拍下上百部影片。20日面对警方追缉，却畏罪坠楼，当场死亡。而这名嫌犯，竟就是20年前犯下大猫偷拍案的全自立。检方21日下午前往布力桃园医院对全男进行相验，全男的儿子及姐姐也到场报验，而姐姐与承办的葬仪社短暂沟通之后，独自一人靠在走道墙边沉思，随后才进入往生室。全男姐姐也透过葬仪社表示，希望不要打扰全男的儿子，便不愿再做出任何说明。而全男的身份如今也跟着曝光，他就是20年前震惊社会犯下大猫偷拍案的全自立。当时他下药性侵了6名少女及女童，还拍下多部影片并贩卖盈利，最后被判10年有期徒刑。没想到他出狱后仍死性不改，多次猥亵性侵3名女童，更再度留下影片照片，最后却畏罪跳楼。虽然全自立已经死亡，但他留给被害人的阴影恐怕难以抹去。好，接下来这则新闻呢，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了，因为现代人手机不离身，所以呢常常会有没电的情况，就需要行动电源啦。但是呢，像我们画面上面看到的这颗行动电源呢，日前竟然突然爆炸的意外，怎么回事呢？就是呢有一名民众啊，他表示他在使用这颗行动电源的时候突然发生爆炸，还导致呢他身上出现了多处的烫伤。他直言呢，要不是因为家人及时的出面帮忙，他可能都差一点要没了。对此呢，业者更是表示，目前已经跟用户联系，并且安排飞机要到他的现场来了解情况。一名使用者表示，他去年12月14日购买该款万能充的行动电源，平常使用时都没有异状，因此推荐许多朋友购买。然而他近日将行动电源插在插座上充电时，行动电源竟然突然爆炸，导致他身上有多处的烧烫伤，并且表示如果不是男友和男友的爸爸及时冲进房间灭火，真的要没命了。而对此呢，业者回应，早前呢已经与该用户取得联系，因为该用户目前仍在海外，我们已经安排班机前往了解情况。而贩售至今截止到目前为止，此案件为个案发生，还需要第三方进行分析再另行通知。我们非常重视此次案件，对于人身安全以及产品的品质，我们各是责无旁贷。哇，这个行动电源呢，我身旁真的有超多人用的哎，所以这个爆炸现出来的时候，我相信应该很多人都会觉得蛮害怕、蛮紧张的。对，而且因为呢，就跟生活非常的息息相关哦，所以请大家有在使用行动电源的时候，一定要格外注意安全。是。好，那下一则新闻呢，则是一则非常夸张的新闻哦，就是呢，国防部的军备处长少将张大伟，他因为呢涉嫌在空军作战的这个31工程当中收受2800万元的汇款，而张大伟最后到案的时候，眼看纸包不住火了，而终于认罪。那面对呢，有人询问说，那这些赃款去到哪里了？他就表示呢，他把它当成金纸给烧掉了。那对此呢，高检署的检察官罗松芳他就认为哦，烧钱当然是不可信的，要他把2800万元给吐出来，再继续审理。如果成功让张大伟吐出2800万元，缴回国库。张大伟辩称，他在岳父家中花了2天的时间，用烧金纸的铁桶将2000万元烧光，余晖放入马桶冲掉，而另外600万元已经用来修房子还有生活，也就是说花光光还有烧光光了。但检察官罗松芳则是认为这根本不可信，并且认为不管张大伟如何辩解，贪污的钱就是应该要缴回之后再继续审理。果然成功让张大伟在昨天吐回了2800万元的赃款。好，那在今天呢，除了是这个情人节的日子啦，那当然平常呢很重要的就是我们跟家人的关系，就是亲情的部分。那这一则影片呢，则是非常的可爱哦。台中呢有一名7岁的徐姓女童，日前呢切着3岁的张姓女童走进派出所，并且呢对着10几位的警察伯伯哦，跟他们说他的爸爸回家了，并且没有把他给带走，一副小大人的模样。那民警们呢就非常好奇的蹲下来问他一些细节，结果没有想到呢，下一秒两位小女童呢立刻被派
派出所内五彩缤纷的鱼缸给吸引了，完全忘记报案一事。结果呢，过了不到五分钟之后呢，两名女童的爸爸慌慌张张的跑进来，也要报案。结果一看到呢，女儿呢竟然在鱼缸前品头论足，让她紧张的心情立刻放松了下来。两名女童手牵着手进派出所。约五分钟之后，换两名女童的父亲跑进派出所，看到女儿站在鱼缸前看鱼，才终于松了一口气。日前，台中市一名七岁的徐姓女童牵着一名三岁的张姓女童，大胆地走进台中市纪中派出所，对着十名警察说：“她爸爸回家了，没有把她带走，一副小大人的模样，完全没有害怕。”民警便上前温柔询问小妹妹有没有爸爸电话，但张姓女童说没有。就在民警调阅监视器时，两名女童竟被派出所内的鱼缸吸引，一脸萌样直说：“小鱼好小，好可爱哦！”完全忘了为何而来。大约五分钟之后，换女童们的父亲急忙跑进派出所，结果看到女儿们在看鱼，马上开心地抱起女儿说：“你们怎么在这里？”紧张的神情随即化为微笑。原来三岁女童的父亲到七岁女童的家中帮忙整修厨房，两名父亲忙于工作，女童们在屋外玩耍，玩到忘了回家，直到三岁女童吵着要找爸爸，两人才牵着手到派出所来，还好喜剧落幕。这个呢是发生在台中的一起严重车祸，有一名女骑士她在路口和计程车对撞，女骑士是连人带车的重摔，机车受到了剧烈的撞击，整辆车是瞬间碎裂，仅剩下了骨架，而女骑士送医之后抢救不治。骑士与计程车对撞，整辆机车直接碎裂，车壳零件洒满一地。惊悚的车祸发生在台中市西区。日前，一名23岁郭女骑乘机车行经东兴路与向上路口时，与驾驶多元计程车的53岁李男对撞，一瞬间机车零件往路口喷散，郭女也弹飞将近10公尺远。紧急将郭女送往医院救治后，仍宣告不治。警方初步调查，事发当下郭女行驶方向号志为闪红灯，李男行驶方向号志为闪黄灯，双方在路口均未减速礼让，违反闪光号志，全案依道路交通事故处理程序转交通大队厘清肇事原因。